一生在神手里面立志信靠神服。咁呢度好开心，又有机会同大家一起嚟到去敬拜我哋嘅神哈。咁都我哋嚟到读一段好熟悉嘅经文，好熟悉嘅经文系腓立比书嘅第二章一至到第四节。第二章一至到第四节，因为只系得四节嘅经文，咁我哋一起咧嚟到去诵读下。腓立比书二章第一到第四节，我哋一起嚟读。保罗话：所以在基督里若有什么劝勉，爱心有什么安慰，圣灵有什么交通，心中有什么慈悲怜悯，你们就要意念相同，爱心相同，有一样的心思，有一样的意念，使我的喜乐可以满足。凡事不可结党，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只要全心谦卑，各人看别人比自己强，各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也要顾别人的事。我们一起低头祈祷。爱我们的主，我们的神，我们感谢你，感谢你今早给我们有这样的恩典，有这样的机会来到你自己的家里面，一起的来到去敬拜你。因着刚才弟兄姊妹的诗歌都是好像馨香的祭一样，去到你的面前，愿意叫你的心得满足。在这个时候，我们都求你自己的圣灵继续不断地运行在我们的当中，就是你都去藉着你自己的子女，就是你都去向我们讲话，将你恩高高他，你让他口中所讲的是你要他讲的话，并且能够讲得清楚，就叫讲的叫听的同样的蒙福。我们感恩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这段经文我们都很熟悉，我想问呢，当中有多少人玩过二人三足的游戏？都不少，好不好玩？好玩，不过很辛苦的，因为要将两个人将每个人一只脚和另外一个人的脚绑上，然后一起就去走向一个目标物，又再走回来。如果这两个人要完成任务，一定就要怎样？同心了，是的，一定要同心。如果不是你说我要走那边，我要走那边，那你的脚就会很痛，而且可能跌倒，跌得可能很伤都不定。所以我们看看二人三足尚且是这样，更何况呢是一个团体，一个的团体里面，如果我们都不同心不合一呢，根本没有办法去发挥到它的功能，达到它的目标，而且大家都会受伤。我们知道主耶稣他在地上，他是要建立一个属他的群体，就是教会。所以教会存在的使命，对外是什么？直到地极，去广传福音，培育耶稣基督的忠心门徒。那对内呢？对内同样是要建立爱神爱人的群体。所以我们都知道教会不是15号 South Humble， 教会是这一个群体，一班被耶稣基督宝血所买赎的群体。所以耶稣基督他在地上的时候，他要来到去建立这样一个的团体的时候，当耶稣基督上十字架之前，他向天父所祈祷的是什么呢？他向天父祈祷，他说求神让这个的群体好像他和天父合一一样，而这个群体亦都能够来到和主耶稣和天父合一，又彼此合一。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唯有合一才能够成就耶稣基督所托付给我们的大使命。我们都见到使徒行传里面初期教会，他们遭遇很多的患难，遭遇很多的逼迫，但他们仍然能够将福音怎样传开，而且传得怎样很兴旺。原因是什么？同心合意。你去读这个使徒行传的时候，你每一次读到他们同心合意，跟着福音兴旺。
所以保罗好体会到耶稣基督这个的心，所以他在整卷腓立比书里面，其实你看到的，我们很多时候看到腓立比书是讲喜乐，是吧？你要喜乐。但其实呢，一个很重要的主题在腓立比书里面呢，就是这个同心的观念。你见到他很多时候用一同、同有一样、一同喜乐、同负恩厄、同受患难、同工这一类的词，起码超过二十几次。我们见到就是说这个的基督徒群体之间同心合一的重要性，那个的关系。保罗从一章二十七节开始，他就劝弟兄姊妹在传福音上面齐心努力，保持同心。而刚才我们所读这几节经文，是劝我们在生活上，在我们日常的生活上来到去保持合一。所以我们看两个人同心已经不容易了，是不是？但一个群体怎样来到去维持同心呢？保罗在这里教导我们，首先同心的基础，基础是第一、第二节的里面。第一个是什么？基督里的劝勉，在基督里的劝勉。咁好大胆问你哋一句，如果你喺教会呢个群体嘅里边，你发现有弟兄或者姊妹，佢系做咗好明显违背圣经原则嘅嘢，请问你会点做呢？你会唔会去劝勉佢，帮佢改正啦？冇乜反应。因为中国人有一句说话讲咩？忠言逆耳啊，系嘛？忠言逆耳，咁咧就将劝勉呢件事咧就形容为系一件吃力不讨好嘅事，吓，竟然咧系忠言逆耳啦。咁点啊？意思就系话你好有机会系去撞板嘅，当你去劝人嘅时候会撞板嘅，系咪？有冇呢啲经验啊？就有啊，嗬。咁因为有咁嘅经验，因为怕撞板。又不想做那些吃力不讨好的事，所以呢我们就怎么样，是吧？拉住个口不要说话了。但是你想想，如果那一个是需要你劝勉的人，是你所爱的人，是你家的人，是你最好的朋友，那你会不会怕撞板，拉住你的口不要说话呢？不会，是不是？所以圣经在这里说，在基督里，意思是一个的关系。因为耶稣基督救赎的原因，我们有了这一份的关系。虽然过去我们彼此不认识，但是因为耶稣基督救赎的关系，今天你和我能够怎么互相称弟兄姊妹。什么叫弟兄姊妹？不是单单一个称呼，是一个肢体的关系，是不是？所以教会就是我们一个属灵一家，我们彼此是一家人。所以保罗他在这个帖撒罗尼加前书第二章十一节，他说什么？你们也晓得我们怎样劝勉你们、安慰你们、祝福你们各人，好像什么？父亲待自己的儿女一样。这个是一个家人的关系，所以怎么样？当是家人的关系的时候，我们就会怎么样？愿意去来到去做一些吃力不讨好的事，是不是？可能会撞板的事。那曾经有人说，哎，我不懂讲嘢的，那呢，我为他祈祷好了，是不是？求神提醒他好了。哇，这个办法挺好，是不是？那呢就你想啊，严格来讲呢，其实这个是个逃避责任，是吧？逃避责任。你想想，我们都知道最 真正改变人的那个是神。但是呢，我们知道圣灵光照人心是有几方面的。圣灵会藉着神自己的话语、圣经，你都去提醒。圣灵在人心里面做感动的工作。圣灵借着环境啦，系咪嚟到阻挡或者管教？但更加嘅圣灵亦都系借着弟兄姊妹，真系用爱心嚟提出呢啲劝勉同埋警告。吓，
呢一種就係一個彼此相勸嘅生活，嚇係我哋叫弟兄叫姊妹，唔係淨係一個稱呼，而係一個咁樣嘅關係裏邊應該有嘅責任。如果唔係，淨係冚唪唥都神做曬，咁神做咩要擺我哋喺一齊咧？係咪？唔係淨係擺我哋喺呢一齊咧，就一齊嚟係唱讚美詩嚟到去敬拜佢。呢、这、一個彼此相勸，亦都係神將我哋擺埋一齊嘅原因之一。其實呢個勸勉呢一個字喺原文裏邊，喺約翰福音十四章十六節個保衛詩咧，係同一個詞源嘅嚇，嚟自同一個詞源，係含有一種就係話，請你嚟喺我旁邊嚟到去幫助我，嚟到去扶持我嚇。所以咧喺加拉太書六章嗰度第一節教導我哋話。如果對於那些偶然被過犯所勝的，我們怎樣要用温柔的心將它挽回過來。所以當我們知道如果在我們當中的肢體裡面有人做了不合聖經真理的事，首先我們不要先妄下判斷，也都不會在背後來到怎樣自知浸浸。第一件事我哋要做嘅，我哋真系愿意花时间去了解真相先，了解真相。但了解真相之后咧，亦都唔系当住其他人嘅面前嚟到去点啊？去责备，嚟到去指控佢，或者咧嚟到去即系话你咁样样唔啱，咁样唔啱，唔合圣经真理。因为我哋都知道啦，如果一个人咁对我嘅话，我会点啊？我就算知道自己錯啊，我都會點啊？都唔聽勸嘅，係咪？呢個係一個即係好自然嘅情況，因為我哋如果喺眾人面前咁嘅時候，我哋好難去接受呢一類嘅勸勉。所以我哋要係咩咧？我哋要係好似馬太福音裏邊所講，我哋私底下係我哋真係用愛心去了解嗰件嘅事，了解以一個同理嘅心亦都去理解。他为什么会这样做，去理解他为什么这样做，然后我们跟他一起祈祷，跟他一起祈祷。那我们当然我们要求圣灵给我们讲说话的智慧，讲说话的智慧。下周我们劝他的时候，我们要知道哪些说话可以讲，哪些说话不应该讲。但是我们要很小心，我们不要怕得罪人，我哋淨係講一啲人哋中意聽嘅話，中意聽嘅話嚇。我哋需要係一啲有建設性嘅、有建設性嘅鼓勵，有建設性嘅去勸勉佢，幫助佢翻翻轉頭。其實呢一個係點啊？係我哋呢一個羣體裏邊去表現一個真正相愛。除非你真係愛佢，如果唔係，你唔容易咁樣去做。而另一方面，如果我是那一個犯錯的肢體，我做錯了，我們要明白，如果有弟兄或者有姊妹他要來勸勉我的時候，他怎樣他都要鼓足勇氣，是吧？他要做那個呢吃力不討好那件事的，他是冒著很大的險來到去勸我，目的是什麼？因為他愛我，因为他爱我，所以他才会这样来做。所以当我们有遇到有人这样愿意来劝我的时候，我们真的要很冷静去听，去领受。因为这个世界不是那么多人肯冒险做这件事的。唯有真的在主里面有爱心的弟兄姊妹才愿意这样做。而講好實在嘅，我哋今日喺呢個世代裏面，我哋信主嘅，我哋屬主嘅肢體，我哋唔係每一個時間、每時每刻都好剛強，我哋都唔係每時每刻都能夠保持好高度嘅警覺，我哋有可能受到試探，我哋係有可能跌倒軟弱，所以我哋需要肢體之間呢一種互相提醒、互相幫助。我哋彼此嚟到係生命當中互相嘅扶持，彼此嘅策勵，我哋嚟到去過得勝嘅生活。跟住呢個合一嘅呢一個嘅基礎係喺愛心嘅安慰，愛心嘅安慰。我哋都知道嚇，當我哋成長啦，
我知道人生最宝贵的不是生活里面一帆风顺，而是在任何环境当中你可以找到有人跟你一起笑，有人跟你一起笑，有人跟你呢可以去一起去看戏吃饭，但是呢亦都有人可以跟你一起去悲伤难过的人。我们需要这样的朋友，我们需要这样的朋友。当你觉得心里面有挫败有难过有伤心的时候，弟兄姊妹，你可以在教会里面找到几多个可以跟你真的愿意来到听你吐苦水的人。有吗？没有的话就赶快找了，要赶快找了，如果不是很惨的。而另外一方面，我们都要成为别人一个这样的朋友，一个这样的朋友。我又想问你了，有几多人在教会里面曾经是领受过你的安慰你的鼓励的？大家都很客气我相信有，但如果是没有或者是很少的话，我们都要求神帮助我们真的去多关心，多关心其他的人。咁又有人会讲啦，好似头先讲，我哋最叻就话我唔系一个善于讲话嘅人，我讲嘢唔系好叻嘅人，系咪？咁我唔识去安慰人，我唔识去安慰人，唔一间讲错嘢咧就点啊？令到对方仲伤心啲添，系咪？其实当我哋真系去安慰人嘅时候，首先我哋知道咧。我们不要将自己摆在一个比对方高的位置里面，比对方优越的位置里面，或者比对方刚强的位置里面，这个是很重要的。很多时候呢，我们发觉呢有一些的人比较理性的，比较理性的，他去听到对方有问题的时候呢，很快脆就会说先就望住好多方面分析，佢讲俾你听嘅时候，就开始分析佢哋个问题啦。分析分析完之后咧，就建议啦。吓，呢啲系比较理性嘅人吓，建议好多嘅嘢吓。咁嗱，你应该咁啊嘛，你咁嘅时候你就唔会咁啦嘛，系咪？吓，其实呢个时候你知道对方最需要嘅系乜嘢？唔系你呢啲分析，可能呢啲道理佢全部都知噶，但佢而家系点啊？陷在一个的痛苦的里面，陷在痛苦里面，他需要的是你用爱心去听他说话，去听他说话，去理解他，去安慰他。有时候呢是甚至什么话都不说，你就陪他一起伤心，陪他一起哭。他要的是你这种爱心的聆听，爱心的陪伴。我们都好知道圣经里面有约伯，约伯这个故事。我们知道约伯真的是他在神面前他是敬虔，他是爱主，但是呢就神容让撒旦去攻击他，他的家产一夜之间没了。OK， 财物是什么？身外物。但是他的仔女都同一日之间没了。他自己呢全身由头到脚生疮，我想呢真是这个是世界上最痛苦的人，遭遇最大患难的人。咁圣经里面告诉我们，他有三个朋友，这三个朋友可以说他三个属灵的弟兄，很重要。他们是提曼人以利法、舒亚人比拿达、拿曼人所法。咁喺呢一个第二章一开始十一至到十三节点讲佢哋咧？佢呢三个人一听见约伯所遭遇嘅咁大嘅患难嘅时候，佢哋就从自己屋企约埋一齐点啊，嚟到约伯嗰度。圣经话佢哋为佢悲伤嚟到安慰佢。当佢哋远远睇见约伯呢个样嘅时候，嗰种受痛苦样嘅时候，几乎认唔出嘅时候，佢哋做咩啊？他们放声大哭，各人撕裂外袍，将尘土向天扬起来落在自己的头上。他们七日七夜坐在地上，
一個人都沒有向約伯講任何的說話，因為他極其痛苦。所以原來當一個人是極其痛苦的裏面的時候，他有時候不是要聽人講什麼，他要有人愛心去聽他講話，去陪他，去跟他一起的喊。所以保羅在這裡講，他說這個愛心的安慰，真真正正叫人得安慰的，原來不是安慰著你的身份、你的口才，你懂得說多少話、你有多少學問，你懂得怎樣去分析事理，有多少個建議，這些可能在後面才做的。而開始的時候是怎樣，是用你的愛心去聽，去聽。在哥林多前書八章那裡說，是知識叫人自高自大，唯有愛心能夠造就人。所以當我們的弟兄或者姊妹陷在這個的極其痛苦的裏面需要安慰的時候，我們要好像約伯的朋友在最初的七日的時間裏面，有時是這樣無聲這樣陪著他，這個時候這種無言的愛其實真真能夠摸到人靈裏面心靈裏面的深處。所以唯有這種真誠真誠的愛是能夠安慰人的。跟住咧，我哋会睇到系灵里嘅交通，系灵里嘅交通。我再问你一样嘢啦，嗱，好多问题啊，我唔知。我请问喺教会里边，你除咗牧师之外，你能唔能够揾到一个或以上系值得你完全信赖嘅人，甚至你可以喺佢面前去承认你嘅软弱？又請他為你祈禱的人，人說 good， 我看見人又點頭。這個是很重要的，因為在靈裡是表示我們同在聖靈的裡面，我們有同一個屬靈的生命。所以約翰他在約翰一書一章三節裡面他說什麼，我們將所看見所聽見的傳給你們，使你們與我們相交，我们乃是与父并他儿子耶稣基督相交。所以这个灵里那个的相交是我们跟神有相交，在圣灵里面我们跟圣灵有相交，然后在圣灵里面我们彼此相交，彼此相交。这个相交是因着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关系，就建立了一个互相之间的信仰、信赖下那個的信心，以至我們能夠真的敞開我們的心去講心裡面的說話，講心裡面的說話。這個的是給我們、日話、這個閒話加上要深很多的。閒話加上有時呢、即有些心痛，就是看見、如果教會裡面弟兄姊妹、大家相交的層面只是在这个你好吗，最近身体好吗，吃了饭没啊，只是这个层面是不足够的，不足够的，主耶稣都不会满足的。所以呢我们是要一个个关系建立到呢是能够去讲心里面的说话的。包括呢我们可以在真理上面去互相切磋，互相去切磋，是有些包括去交換一些屬靈的經歷，屬靈的經歷有時候你感謝神靠著聖靈你勝過了某一些的軟弱，你可以去分享。但同樣有時候我們都分享一些軟弱，分享得勝比較容易，當然我們歸榮耀給神，但分享軟弱不是一個那麼容易的時刻。但是这个灵里相交是要我们有这种心灵深层的交通，那种生命的交流。当我们去交流的时候，我们当然知道、不是 有些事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知道，也不是每一个人都应该知道的，对吗？我们有些事可能只是一个、某一处的人当中。所以呢我们要知道，当有肢体因为相信我们，去将他们一些的困难，将一些的问题，将他们个人一些的软弱甚至失败的事
来到去话俾我哋听嘅时候，我哋系有责任、有道义点啊？要去守秘密，要去守秘密。呢、这个守秘密嘅意思系话，就系喺呢一个当事人佢当场分享呢一啲人之外嘅人，你都唔好去传。即系话嗰人分享嘅喺呢个 group 里边，咁就系呢个 group 里边啲人知。有些事可能你甚至不能够回去跟你的配偶说、这个是很重要的。很多时候为什么弟兄姊妹不能够用真心 来讲心里面话，就是因为呢有些事可能有些人不应该知道的，不需要知道的，结果就怎么知道了，结果就传开了，他就再没有信心去讲真心话。所以这个守秘密是很重要的，这个是建立信任关系很重要的一环。那么弟兄或者姊妹的软弱就是这小组的人里面，大家就为他祈祷，以后继续的来到去关心他。而另外一方面，对于这种深入交通，我们是知道讲心里面的事，讲灵里面的问题，包括我们的软弱失败，但我们也不要将它看为是一个什么完全不可告人的秘密。我们刚才说要守秘密，但有时候不要太多秘密，不要太多秘密，什么都好像不可告人的秘密。因为我们当所有的软弱都是不可告人的秘密的时候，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很惨，我们放在心里面，我们自己去挣扎，我们自己去担负这个的重担。其实你要知道，每一个基督徒都会遇到软弱的时候，包括牧师传道人，我们都是不同程度上或者不同的事件上面会有软弱，所以你不是那个唯一的一个，不是你唯一的一个。所以如果我们有一小撮人，我们能够在当中去讲出来，原来发觉哦，那人说是啊，我都曾经感觉或者是就是这个的灵修啊，或者各方面的上面，我都曾经感觉原来这个我不是唯一的一个。当我们真的能够去分享出来的时候，我们真的能够去彼此了解，彼此去了解，了解之后我们彼此的同情，我们一起的来到去祈祷，互相的支持，然后一起的去成长，一起的去成长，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我刚才说，我们不是要将我们的软弱广告天下，不是这样的意思，但至少你是可以找几个你信得过的这些的弟兄姊妹，能够来到去组成一个支持系统，一个 support system， 一个支持系统。那么你找到几个人，如果全教会里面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这样的支持系统的时候，咁我哋就真真正正能够喺教会里面实践呢个合一嘅真理，合一嘅真理。好，跟住我哋会睇咧，就系同心嘅秘诀，系第三、第四节，好重要嘅一点就系唔好结党营私，吓，唔好结党营私。结党同同心系啱啱相反嘅，同心合一嘅目的系要求主嘅喜悦。而结党是怎样？是凝聚个人的势力，招聚支持自己的人，来到去寻求耶稣基督以外的好处或者利益。这个结党一定带来是什么？是纷争。因为结党，这个党、那个党，这一小撮人、那一小撮人，彼此又在一些利益上面的纷争。所以当保罗写信给哥林多教会的时候，他就说他很痛心的，有人跟我提起你们中间有纷争。这是什么纷争呢？就是有人说我是属保罗的，我是有人属阿波罗的，有人属彼得的，有人说他属基督的。那我们看见呢，虽然是有些人自称属保罗的，是拥戴保罗的，支持保罗的，但保罗听见的时候他怎么样？他都没觉得很开心。本来应该很开心，是不是？你看这么多人支持我，是不是？是 同工的当中，但我某方面比较强。但没有啊，保罗一点都没有觉得高兴，反而他觉得很痛心。所以他责备他们说，
他唔通基督是分开的咩？因为基督是一个，圣灵是一个，神是一个，是咪？吓，所以他话基督是分开的咩？是我保罗为你哋钉十字架咩？是你哋系奉我保罗嘅名受洗咩？唔系，系耶稣为你哋钉十字架，是耶稣嘅名，你哋系奉圣父、圣子、圣灵嘅名受洗嘅。所以保罗好清楚，结党嘅后果系造成纷争，带嚟分裂。所以结党亦都系合一最大嘅敌人。所以佢喺提多书三章十节，佢话分门结党嘅人，警戒一两次之后就要同佢绝交。嗱，呢个系一个好严重嘅事。第二就是不要贪图虚荣，不要贪图虚浮的荣耀。虚浮的荣耀是什么呢？是从人来的荣耀，是从人来的荣耀，是一些虚假的称赞、虚假的追捧，是没有一些实质的质量的，是虚浮的。那我们知道圣经教导不是说我们不要接受人的称赞，又不要接受人的鼓励，咁咧就即系话圣经亦都教导我哋时时要点啊，用爱心去称赞别人，去鼓励别人，系咪？但有一个原则系真心，系真嘅。对方真系有咁嘅长处嘅时候，你去称赞佢，吓呢个系好重要噶吓。因为咧，如果我哋唔真嘅时候，我哋只系去贪一些人的称赞和追捧的时候，我们很容易呢，因为要贪这些称赞，我们会做了一些违背神的事。因为我们想得到人的称赞，我们就会可能怎么是假冒为善，好像那些法利赛人，好像那些文士那样，他们就站在十字路后大声祈祷，喜爱会堂里面的守卫，又喜爱人在街上向他们问安。所以他们这些是什么？这些是虚浮的，是从人来的一些的虚假不实际的，以致他们就做了很多假冒为善的事。我们知道主耶稣，主耶稣在世上的时候有很多人跟随他，很多人跟随他，很多人称赞他，甚至有人要拥戴他做王，是吧？但是主耶稣很清楚去分辨哪些人是真的，哪些称赞是假的。所以他在约翰福音五章四十一节，他说什么？我不受从人来的荣耀，我不受从人来的荣耀。所以耶稣基督他说，我不贪图这些虚浮的荣耀，我只要的是神给我的。跟着就是不要骄傲自大，骄傲自大也都是一个形成同心的一个很大的阻碍。有一个弟兄，他就问一个服侍了主耶稣基督几十年的一个基督徒，他就问他，他说在基督徒的美德里面，哪一样是最困难的，哪一样是最困难做得到的。我不想说他是老基督徒，可能他年纪不是很老，或者我们说一个比较信主内的一个基督徒。咁佢个回答系乜嘢咧？佢话最难嘅系全心谦卑，睇别人比自己强。嗱，呢个从心里边发出嚟嘅，睇别人比自己强，呢个系最难嘅。因为全心谦卑系最难嘅，系乜嘢罪叫魔鬼嚟到去堕落咧？骄傲系咪？吓，因为佢要同至高者同等。结果他就堕落了。魔鬼又用什么来到引诱人堕落呢？骄傲。因为魔鬼话给次祖听，如果你吃了分别善恶树的果子，你就可以好像神一样了，是吧？好像神一样了，这个骄傲。所以当次祖吃了之后就堕落了。好，我们知道真是真真诚诚的谦卑，其实是在所有基督徒美德里面是一件最难做得到的，最难做得到。但是我相信神都是有恩典帮助我们，神给我们各人其实都有不同的恩赐，在罗马书、哥林多书都写得很清楚。
如果我们想一想，神没有将所有的恩赐都摆在一个人身上，是吧？神没有将所有恩赐摆在一个人身上，神也都没有让任何一个信了他的人是没有恩赐的。你承不承认这件事？承认，是吧？只不过很多的恩赐是比较明显的，有些的恩赐是隐藏的，不是很多人见得到的。因此呢，保罗他在罗马书十二章，他说我凭着所赐给我的恩对你们各人说，不要看自己过于所应该看的，要照着神分给各人信心的大小看得合乎中道。意思是说，一个真真正正谦卑的人，他可以是按着神所赐给他的信心的大小去将自己看得合乎中道，他了解自己的能力，他也都了解自己的限制，他不会高估自己，但也都不会去贬低自己，他可以在神的里面去被肯定，被肯定。所以因此他能够在神里面被肯定的时候，他就不会很介怀人家怎么看他，人家怎么看他，因为人家那些的评语不能够影响神，他自己在神面前那个的位置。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当我们真的能够在神的里面去得到这种肯定的时候，我们就学识谦卑，我们就学识谦卑。而真正谦卑的人，他会看得见，他会承认，而且去欣赏别人比自己强的地方，就懂得去怎么去尊重别人，这样容易同人去合作。当容易同人合作，咁呢一個嘅合一就喺度，所以彼得喺佢彼得前書五章五節嗰度，佢話年青人要順服年長嘅，但下邊嗰句就算你們各人也要彼此以謙卑為裝束。嗱，彼此嚇，即係年長嘅年幼嘅都要彼此謙卑嚇，以謙卑為裝束，因為神敵擋驕傲嘅人，賜恩俾謙卑嘅人。好，最後一樣點樣嚟到去？有合一在这个群体里面呢，很重要的就是不要单顾自己，不要单顾自己。我们听清楚，圣经没有教我们不要顾自己的事，这个是不正常的，如果你不顾自己的事是不正常的。而中国人说，个人自守门前说，莫理他人瓦上霜，是自私，所以也都不是圣经的教导，也都不是圣经的教导。圣经教导我们要顾自己的事，但我们都要怎样顾别人的事。很小心，顾别人的事不是去管人闲事，不是去管啲是非，而是真的去关心人，去关心人，去帮助人，成为别人的好邻居。在加拉太书六章二节说，你们各人的重担要互相担当。互相担当的意思就是彼此去相顾，这样的时候你就完全了基督的律法。有一个传道人，他自己做的见证，他结了婚之后，他的师母就时时都提醒他要将心比心，当我们去顾别人的时候就将心比心。他就发现原来他从小在他自己成长的环境里面，其实就很少这种将心比心的学习。咁啊，结咗婚之后有一日，咁佢同师母咧就去买鞋。买鞋嘅时候咧，啱啱嗰间鞋铺咧就有啲 promotion。咁咧，结果咧佢买一对鞋就得到三对鞋翻屋企。但系好可惜咧，嗰三对都系佢自己嘅，嗰三对鞋都系佢自己嘅。佢本来佢好开心嘅，但系咧佢后来咧发现到咧，嗰三对鞋里边冇一对系师母嘅。所以很多时候他就发现，当我们只顾自己的时候，我们很多就忽略了别人，即是我们旁边人的想法和需要。只对自己的事有兴趣的时候，我们甚至会忽略了我们最亲的人他那个的感受和那个的需要。所以我们不是只顾自己，只顾自己要顾其他的人。也都有人说，
有人说爱的反义词不是恨，是什么？爱的相反是什么？恨，你还有些感情在里面。爱的相反是冷漠，是冷漠。而今天社会就是我们发现很多时候发生车祸，有人受伤，周围很多人围观，但没有人怎样伸出援手，这个是冷漠。而这个冷漠一路逐渐逐渐在这里侵蚀着我们这个社会。一个很爱主的基督徒医生，一天他在看症，看症的时候护士很紧张地说有人打电话来说他家里就火烛了，他立刻就赶回去。到了近家的时候看到一片火海，说他心里面很焦急。结果有一个人在隔离就告诉他，哦，他说火烛那个是你隔离啊，你家屋没事啊。这样如果是你，你第一反应是什么？感谢主没烧到我家屋。这个基督徒医生真是这样，当时真是这样。他突然间说感谢主没烧到我家屋。可以我们见到人性是一种毫无掩饰之下那种的自私。当然后来圣灵光照他，圣灵光照他，他为自己的自私，为自己的冷漠向神来到认罪，所以才有这个这样的见证出来。所以我们发觉我们做基督徒，我们事事都要被圣灵去提醒，不要单顾自己的事，都要顾别人的事。神没有来到去任何一个人，他是全能的，好像刚才说他不单止所有的恩赐，而是神都没有令他是全能的，每一方面都很刚强的。不是，神是容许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某方面的缺陷，某方面的缺陷，然后我们从其他的肢体身上，我们来到去让他的这个的能力或者他的长处来到补我们这些的缺陷。那这个时候我们肢体之间才有机会怎样运用主所给我们的各种恩典，各种恩典，各种恩赐，也都包括物质方面的，能力方面的，我们来到彼此相顾，彼此相顾，互相的扶持。在这种互助的生活里面，我们更加认识到我有缺陷都是正常，对方有缺陷都是正常的时候，我们就互补长短，而我们来到去操练这种彼此相顾，彼此相顾这个功课。所以弟兄姊妹，教会是一个属灵的群体，我们知道其他弟兄姊妹他在灵命的成长不是在于我们，是在于神，在于神，神叫他成长。保罗说我浇灌，我栽种阿波罗浇灌，但叫他成长的是神，没错。但是前面保罗有做什么？栽种，阿波罗有做浇灌。换言之，健康的这个成长的环境是我们应该去培育的，我们应该去培育，就好像一个农夫一样，他尽了去翻土、去浇水、去施肥、去除草的责任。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藉着在这个基督里面彼此的劝勉、爱心的安慰、灵里面的交通，来互相的关顾，让我们这个教会成为一个很正面的、很积极的，是一个良性的互动的环境。有这个环境，而至于在当中每一个弟兄姊妹都能够怎样健康地来到去成长。当你健康的成长的时候，我们能够同心去兴旺福音的事工，我们来到去完成主耶稣所托付给我们的大使命。我们感谢神。今朝早我哋亦都系嚟到神嘅面前，嚟到耶稣基督嘅呢一个嘅圣餐台前，我哋一同嘅嚟到去领受主耶稣基督嘅圣餐。